记者张寻腾苗栗报道，苗栗市丰年路一间民宅今天傍晚传出火警，消防人员赶抵时，大门深锁，邻居告知平常为一对老夫妇居住，消防人员破门进入灌救，发现83岁温姓老翁倒卧在一楼房间门口，已无生命迹象，后来邻居才在菜园找到温妻，温姓老翁因中风行不动不便，疑因来不及逃生，不幸命丧火窟。消防人员说，赶抵火场时，浓烟不断窜出，屋内严重闷烧，因大门深锁，随即利用破坏器材破门而入引水灌救，火势于半小时内控制，但发现温姓老翁倒卧在一楼房间门口，但未发现温妻在屋内，妻友赶紧到菜园寻找，发现温妻下午3点多就到菜园种菜，立即将她载回家，难掩哀痛。温妻说，丈夫平常有煮茶习惯，邻居说温姓老翁中风多年，致行动不便，平时需拄拐杖行走，外出则需坐轮椅，平常由妻子照顾。苗栗县消防局火灾调查科人员已在现场进行勘验，起火点在老翁房间内，至于起火原因正进一步调查。